在澳洲与小伙伴的必做清单，体验船趴。大家知道我今天在哪里吗？哇，全港观测校球选拔总决赛耶！而且决赛在哪个地点？竟然在船上！我们那个船看一下，哇！来自 USYD 的4号选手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我原本想说我今天应该会没什么行情，然后就要找小姐姐依存了。结果殊不知，在我的努力不懈之下，我现在找到了今天的第1名，而且我把票投给他，跟我一起完成最经典的画面，就是铁达尼号那个 Jack 与 Rose 最经典的那个片段。啊，我的男主角！你好，自我介绍一下。我叫 Danny， 来自悉尼大学。悉尼大学，哇，我们很有缘呢。悉尼大学都。有个要求了对吧？没问